我也是改变了一下，嗯，我也是改变了一下，把它弄成抒情一点，我自己的 style。我没有超越他，可是我做我自己。致敬，致敬，余翔致敬 style。如果你想超越他，我想你是想多了。路边一棵榕树下，是我怀爱梦的地方。晴朗的天空，凉爽的风，还有醉人的绿草香。和你绕过小路弯弯，行人散播开斜阳。因为我爸爸去年已经离开，他90几岁了，对对。他的唯一的偶像。就是于大哥，谢谢。有没有看到？谢谢哥。我们爸爸跟我讲，我不要弟弟，我是老幺嘛，弟弟。爸爸没有要你有成就，但是你不要做任何的坏事就可以了。他告诉我，爸爸做过的事你都可以做，爸爸没有做过的事，你一件都不要做。我也告诉了露西派，爸爸做过的事你都可以做，爸爸没做的事你都不能做。但是他做了。还小，对，他还小，什么？他说你看看全军哥哥以前，很小，我跟你讲，你24岁的时候，对，我跟你讲，我20岁的时候我在干嘛？挥泪，就是挥泪，挥泪。我跟你讲，我不懂，我爸那时候对我的好，我只觉得跟他们一起上台，我觉得压力好大，好烦。他你也确实出了很多事，你爆出了这些事哦，真的爆多，你出过太多的事，又新闻又什么？那你的事情呢？反而对我来讲是一种安慰。哎，偶数就希望。竟然阿伯这么喜欢爸爸的话，我就来安慰宪哥，没有关系。来看一下这一首歌，当年榕树下的光明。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帅呆了啦！哎，真的很帅，于大哥。哎呀，哎，对他这时候真的是高山牧群，应该是全台湾爆火的，对，爆爆最红的，当年最红的歌手，于翔全的版本。哎呀，哎，有帅耶，有哎，可以耶，没有，我也是改变了一下，我也是改变了一下，把它弄成抒情一点，我自己的 style。我没有超越他，可是我做我自己。致敬，致敬，余翔致敬 style。如果你想超越他，我想你是想多了。我觉得我也想多了，很难的。哎，您多虑了。路边一棵榕树下，是我怀爱梦的地方。晴朗的天空。凉爽的风，还有醉人的绿草香。和你绕过小路弯弯，行人散播开斜阳。晚霞照上你的脸，轻狂恋恋说怎么会流汗流成这样？你怎么倒汗倒成这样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因为这是遗传，这是遗传，遗传。爸爸以前唱歌的时候呢，穿白色衣服，全是全一定要唱全湿。然后如果穿红内裤，他弄红内裤是看得到的。对，那我有看到这个老婆在旁边听你演唱，哎呦，他已经有感受到，他押对宝了。哎，怎么说？你就是一个绩优股，哎，对不对？我们听听主审。怎么这首歌的看法？评审长，来来来，刚刚看这段之后，诠释的有比你公公好吗？哎，不同感觉，不同感觉，对。没有发现柔柔今天的穿着很像一棵榕树吗？加上那个椅子，哎，有搭到呢。而且你看，这是树枝、树干的，对不对？榕树下有，对呀，榕树下叶。这是妈妈特别搭配的，就是我今天原本不是穿这样出门，对，然后她。说哦，你今天要去录影哦，来，我帮你搭配。他原本还配个玫瑰的那种围巾。